里山的姑娘》，由高嘉老师编。阿里山的姑娘又名高山青，是应用高山族山歌的曲式所谱写而成的创作歌曲。二胡重奏《阿里山的姑娘》依然保留了淳朴的旋律，同时又融入了些许爵士风格，加入了很多复杂节奏型，从不同的角度来诠释二胡重奏的音乐魅力。钢琴伴奏老师陈玉轩，让我们再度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二胡重奏团员吴博瑞、杨新璇、郑诗颖、林怡谦、张诗勇、龙伟哲、黄玉胜。Thank you.